出道5年在鸟巢开演唱会，华晨宇算不算90后男歌手第一人？最近看到一则消息，那就是年轻男歌手华晨宇将会在9月份在鸟巢举办自己2018年的个人演唱会。小编看到之后真的非常惊讶。要知道，在鸟巢能开演唱会的歌手，都是本身实力非常厚实的歌手。之前在鸟巢开过演唱会的人都是汪峰、五月天、周杰伦等大咖，而华晨宇再次开演唱会，可以说是最年轻的一位了。特别是让人注意的则是，算时间，华晨宇才出道短5年，出道5年就在鸟巢开个人演唱会了，这个速度真的不得不让人佩服。而且并不算是碰杀，随着乐坛的整体没落，唱片、专辑的发售量都变得没有那么可观，90后一代的男歌手更是很少有真正出挑的存在。这个时候，华晨宇的出现确实让人眼前一亮。这次在鸟巢开个人演唱会，可以说也是他实力的侧面展现。小编也有了一个问题，那就是现在的华晨宇算不算是90后男歌手第一人了呢？你觉得呢？最近看到一则消息，那就是年轻男歌手华晨宇将会在9月份在鸟巢举办自己2018年的个人演唱会。小编看到之后真的非常惊讶。要知道，在鸟巢能开演唱会的歌手，都是本身实力非常厚实的歌手。之前在鸟巢开过演唱会的人都是汪峰、五月天、周杰伦等大咖，而华晨宇再次开演唱会，可以说是最年轻的一位了。特别是让人注意的则是，算时间，华晨宇才出道短5年，出道5年就在鸟巢开个人演唱会了，这个速度真的不得不让人佩服。而且并不算是碰杀，随着乐坛的整体没落，唱片、专辑的发售量都变得没有那么可观，90后一代的男歌手更是很少有真正出挑的存在。这个时候，华晨宇的出现确实让人眼前一亮。这次在鸟巢开个人演唱会，可以说也是他实力的侧面展现。小编也有了一个问题，那就是现在的华晨宇算不算是90后男歌手第一人了呢？你觉得呢？